上个礼拜买的 Raffle， 帮你非常仔细的看用料跟漏水的部分改善了没有。捷运汽车也开启了会员频道的功能，最精华的实车拆解分享放到会员频道里面，你只要花几十块加入我们最入门的会员，你就可以看得到。也请大家如果认同我们，如果觉得我们这么用心的影片内容，你可以小小的支持我们，帮我们加入会员频道，那里面都会有更真实的花絮的分享，或者是我们都会把每周上一个可能是很秘辛的不能公开但是非常有深度的影片放在里面给大家看。看到这台车，我们知道这是最新上个礼拜买的 RAV4 在后面，原厂为了在车顶漏水的部分做调整，所以呢，这次现在目前现行款除了最顶级的油电旗舰以外，全车系是没有车顶架的。再来重新拆解这台 RAV4， 帮你非常仔细的看用料跟漏水的部分改善了没有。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哦。这个车子是109万的等级，日本原装进口卖你100多万，100几万。有一个部分我必须说，它没有油压顶杆，当然我们自己要去开引擎盖的几率是少的，可是呢在这个部分的设置是没有的。那这边有一个引擎隔热隔音棉，在之前开始测引擎噪音的隔音的时候，都会发现有隔板跟没有隔板对于它的噪音会有些许的影响。但我们现在来把它打开来看，它里面有什么样的设置。哇哦，就这么一块小小的隔音设置，车两边贴这个，我不知道这样子有什么样的效果，但这个隔板一定有效果嘛。开起来是这个样的内容，那这个塑胶射出的这个质感是没有很好的，在这一块的部分我是这样的体验啊，四缸的，四个点火线圈，铝合金的引擎，左侧这些舵轮有没有？因为全新车嘛，这台车是跑20公里，全新我们刚买的，引擎的布局是这样子，引擎脚啊有没有？然后车头是很大的，空旷的，这个引擎可以塞更大的引擎是没有问题的。那车头那么大，其实直白的讲，它的溃缩区就会比较大。在撞击以后，它有多的空间去做溃缩，是好事，是好事。那这个电瓶，这是 CCA360的电瓶，那这个看不出来是什么牌子，不过这肯定不是国产的，因为 Made in Japan 嘛。这就再一次的证明，它是一台全日本制造的车子，并没有说组件有
部分是台湾制造，有啦有啦，就是车机嘛，车美式的车机。其实车美式就是现在的大品牌的新车厂商，他都会做几件事情。第一个，他们会自己去设立他们的原厂中古车部。那当然有原厂中古车部，一定会分食我们这些车行的一些可能性利润，都会的。可是呢，原厂因为它的规模跟它的设计是很大的，所以其实你要在原厂买的金额一定会比我们这些小车行贵。它就是一个集团共享，它要把所有比如说 Toyota 就有租赁、保险、租车，有没有？然后那我相信这个车美式这个公司，它就是为了否自己的影音系统去创造出来。那当然这没有坏处，因为台湾的电子科技我觉得是很好的，它可能太省成本了，它可以真的因为很多安卓机可以选择嘛，他如果愿意把他的品质弄到这个地方，大家就不会这么的诟病他。离题了，我们来看，好，我们让你发动看来有没有这个灯组的亮度，这一条导光条跟这个头灯照射出来的 LED 提供的亮度是这个样子。在这个隔音棉没有装置的状态之下，其实引擎的杂音是稍微有一点的。那正确的噪音我们等一下测试给你看。接下来我们就来测量它的这个车体结构的用料。我个人觉得啦，就是当然这前面这一个材质叫做拿普龙，但这就是高密度的保利龙，我个人会这样诠释。你说这个可以吸收多少撞击的力量，它毕竟还是跟铝合金跟铁有一定的差距，可以看到非常的明显。这个部分的梁头我们就要给它一个很大的赞许，铝合金的大面积的，有没有面积跟广度到这样子这么样厚实。除了这个标准的铝合金的长度有121公分以外，它在旁边这一侧，就像我们常常讲的车的宽度应该在1.89米左右，你只有120公分，保护的幅度是小了一点，它还延伸出来做这个两边各18公分的这个结构件，一定会吸取部分力道的。甚至你看这边下面有这个铝合金这么长度的结构，将近20公分的结构去做这个前面溃缩的焊接。然后虽然它这个防卷入用塑胶的，但其实防卷入就是不要让人家转到车顶底下，你把这个碰撞的人是顶起来的，是 OK 的。主要真的还是这些结构来做真的哪怕撞击的时候的吸收。我们来看一下哦，有没有这个管型件的厚度有62.5毫米，这个这么厚，然后又是铝合金的。我们来测一下铝合金的数字。还有不要再说我有什么拿任何业配，我真的没有拿过任何一毛钱，我们就是实事求是，有什么说什么。Toyota 不可能去找一个揭开他车顶漏水的 YouTube 然后来做业配，不可能的，你们用想的也知道。我们就是很中立的去测试，你想看就看，你觉得相信就相信。我们也一直在做仪器的测试的升级，这个必须要调一个东西，它这个是铝合金的，所以铝合金的回传速度是不一样的。为了资讯的严谨，我们调整铝合金的状态。OK， 可以看到它的厚度是2.4毫米哦。它不但材质使用铝合金的，那我们看的数值大部分都是1点多，它已经用到2.4，2.4是一个非常厚实的数据。你看这边侧边的这个有没有摄影机看一下，看这个厚度就知道了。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个机器测试，就是来测试一些拆解不到可以看的地方。你这样子看你就知道这个一定是2点多毫米啊。好，那我们来测一下引擎盖。引擎盖是铁制的嘛，我觉得这样看起来 RAV4 这个车子呢，那时候车底架设置的时候稍微大意了一点，不然其实它其他的用料跟它的价位我觉得都是一个很棒很棒的车。好，引擎盖的厚度是 1.42 1.46 1.46，所以它这个引擎盖设计的厚度是很均值的，1.4多。它1.4 1.5的数值都是好的，一以下就是不好的。那我们来看车门，哇，1.6 1.68，超过1.5都是好的数据，1.68，哇，这个到2.15哦，为什么？这有量吗？哎，真的，它在这个部分做到2点多，所以这个门板的厚实程度是很高的。那我们再来看最后面，可以看到这个横梁的大小，
好，这个长度我猜应该是120，看起来跟前面的铝合金的长度差不多。哎，真的，123公分。这个比较可惜的就是它没有一个结构体，然后去做延伸，直接是装在这个后排板上面，那它的溃缩的能量会吸收的比较少，但至少它有这个梁体来去做后侧撞击的这个力道的吸收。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厚度是多少，1.85，1.8485，1.81。好，那所以这个均值的这个应该是铸铁制的钢板，大概是1.8mm。后面的防撞梁的厚度稍微少一点点，因为它铁的1.8，前面是铝合金的，管型又大，然后2点多。这个我们的数据是这样子，给大家买车的一个参考。再来最后一个屋顶，好，我们射出来屋顶的数值是1.72、1.76、1.68，都在1.5以上。那这个车顶也是蛮厚的。好了，我也稍微插播一下，现在目前 RAV4 啊，就是目前的新车折扣大概是60000块。我们公司现在都服务粉丝有一个新车换旧车的一个套装的模式，因为现在缺晶片，剩50000块的折扣。那你如果是有2009年以后的旧车，想要换购新车的话，我们旧车一样高价跟你收购，然后呢，新车的折扣可以组合成5万加6万11万，这个车子你问一定折不到11万，全新的折11万，那这台拆的我多折2万，折13万，109级的13万是多少？大概就是96万。今天这台车我不会去测这个油耗，因为之前测过了，所以呢，这台车子的里程数就是30级。那有做这个拆解，您衡量看看，你可以接受，可以不接受，但绝对不会影响保固。那我们接下来就往下去看底盘的部分。好，底盘的部分，我们第一个，我们先来测量它这个碟盘的直径。碟盘直径是290毫米，290毫米，290毫米。当然，更性能的车会到320、350都有可能。不过我觉得290以这样试售车，你看那个盘径跟厚度就知道很够用了，也很有诚意了，十足有诚意了。280以上，我觉得都是很有诚意的一个代表。避震器的直径51毫米，然后你看一下哦，这个下支臂的厚度，而且是双层铁件，然后这个铁的厚度其实不错。这边有一个避震橡胶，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然后等一下看底盘就知道，它这个副车架做的蛮粗壮的。其实你可以看到，把轮拱拆下来以后，这个喷涂的材质很厚实，有没有？它甚至还在去喷一层漆。我不确定这样子做的做法是什么，因为这个封装胶的纸有一点点软，那再喷这个黑色，不确定这个用意是什么，但这个胶打得有点点随意，有没有？没有很工整的感觉，没有很中感，但是很厚实，很厚实倒是真的。好，我们一样去看后面的部分，后悬吊，我来帮你们测量一下。哎咻，好，后悬吊是后面的碟盘是265毫米。如果以后碟盘来讲，这个数字也是蛮不错的，而且你可以看哦，有没有这个碟盘的厚度是很厚的。因为 RAV4 其实170匹的日志马力并不算是非常性能的选择，但它的前后碟盘配到这么大，我相信制动力是很不错的。然后独立悬吊嘛，你看哦，这一根前面的连杆一根、两根，下面这一根三根、四根，有没有？这个后面的摆臂独立悬吊的设置看起来是有所琢磨的，因为有没有它的后桥还有这个设计，有没有？我相信这个车子可能在操控上的表现啊，或者是我猜测，因为我们之前看的好几台车都是扭力梁，扭力梁会怎样？你后轴的这个两个轮胎只有这样子的选择，你知道吗？或者是这样子的选择？那它这个如果是两边独立悬吊，它就可以有一定的允许的范围。那这样子的范围的联动，我觉得操控上会比较好，以外应该也会比较不晕车，这是我觉得回馈给大家分享的。那在避震器的后面的粗壮程度稍微低一点点，变45，前面51，后面45，可是你仔细看啊，这根避震器做出来的质感就很棒啊，这下面写日文的，所以这个
有没有？日本原装进口的，没有问题。应该是这么说啦，109万 by RAV4， 日本原装进口。然后对比于我们上次看那个请粉丝借给我们那个 CX30， 那么小台也要100几万。以 CB 值而论，这个车子会卖得好，不是没有原因的。直接讲啦，它现在折扣，假设啦，你109万的定价，你103万买到，100出头日制的工艺，我觉得配合 Toyota 的这个品牌形象，又保值又省油又不容易坏，这车子是可以买的。接下来就重头戏了，重头戏了，我们就来看内装的部分，以及这个车子车顶有没有经过进化跟更改，或者是还是会漏水，还是有洞。那我们刚刚看完底盘的部分，那我们也来看我们拆下来的组件的一些资讯。可以看到 RAV4 用的轮胎就是非常大的，2021年20周的，你就可以看嘛，4520。轮胎是2011年5月的，所以这个大概是7月生产的车子，所以我们现在坐船过来，差不多现在讲没有问题。普利司通的2560R18的轮胎，那这个修理胎又宽，然后又18寸，我们来看看它的公斤数会不会超过25公斤。我们现在看呢就知道，这前面有车距雷达，那车距雷达就是这个跟车系统的距离的切换，那主要的车道维持的话，还是用摄影机去判定，然后雾灯，以及这些感应线有没有？这些感应线都是在于车雷达的部分，不确定这个车子有没有自动停车，但这个保险杆给你的质感就是这个样子。这两个感应线就是它的脚踢尾门的感应，它应该大概率它的构造就是我的脚经过这条线，再经过这条线，再回来的时候传递这些讯号，无线电讯号。给车子里面，然后再去把我们开启，后面有这个脚踢感应，下护板都是塑胶的，塑胶件，引擎下护板塑胶的，车门的这个拿起来不算重，算轻轻的，这边有包皮，包到这个地方，下面塑胶，里面目前看起来没有隔音，这样子。好了，我们去看看 RAV4 吧，在于它这个漏水的部分有没有做更改，在车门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哦，这个圆管型的粗壮的这个钢梁以外，这边还有一个副钢梁，这个当然这个并没有结构体很大，可是一个主一个副已经算是很有诚意了。诚意以外，就是你可以看得出来它的这个设置是密封式的门板，不是用塑胶片打胶的，打不干胶的，那这样子对于你自己车子的隔音隔水都会好一些些。前门是这样的设计，看一下后门哦，哎，后门就偷掉了，有没有？后门就用胶了，其实应该前后门可以用一样的啦，但不确定它造车工艺为什么这么做。但是可以看到前门跟后门的设计非常的雷同，可是后门就是用胶打起来，前门是用隔板把它密封起来。再来就是重头戏了，我们来看看我们的车顶。这次把车顶整个拆起来了，拆起来，我们刚刚量过嘛，1.5以上的1.6左右的 millimeter， 这个。上面的屋顶是很不错的，一个横梁，前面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这个厚实度跟梁的数量也是很好的。这个鲨鱼的天线，这个洞还在这个地方，我帮Toyota平反一下，这个锁紧不会漏水啦，这个几率跟几乎于0.001之类的。旁边侧气囊的发泡器在这边一样有相等的发泡器，然后重点来了。它这些的板件都没有动，都没有动，也就是说，我个人觉得这一次就是它在车顶架的车型设置上出了一些纰漏，不然其实你说车顶专动，然后这样装起来会少多少成本？我也不觉得会少很多很多的成本，那就是在这个部分，设计师应该是设计师的部分出了一些纰漏。所以这个部分，你只要没有车顶架的车型，都不会有任何的疑虑，不要担心。我们从上往下看就知道。来，从上往下看，这个沟槽打开来以后，就不会有任何的几率进水，也有焊点，焊点的距离也不算短，也算近的。焊点越多越近，车身刚性会越好。然后最后一个部分，
唯一没有办法改变的就是它在这个部分，这个还是跟板件之间是有洞的。那这个基本上你如果要，基本上它拆下来的饰板还是用旧的方法了，你知道吗？就是跟之前诟病的车顶架一样，这样子。那它就是什么，你知道吗？这一条水燕的双面胶，这边一条水燕的双面胶，到时候我们会重打。这边一条水燕的双面胶粘上去而已。那它这个胶的厚度，我个人觉得有没有？你看，没有凸起来，没有出来一点。这个垫圈的厚度不够厚了，还是要厚一点，扣起来比较不会有这个疑虑啊。但其实虽然这个是有经过扣进去板件，可是因为你是车侧，有没有水切下来要进去的量很少很少了。我这样子照光给你看，有没有？照光其实它是透过去的量是很少的啦，这都是给大家一个参考的逻辑。还有前面，人家说前面的饰板也会有可能性漏水，我给你看，有没有？我现在拆，我手就可以拆了嘛。这个垫圈真的太薄了啦，真的太薄了。它可能召回要更改，就是改这个垫圈垫厚。那但是我相信这两个饰板它并没有列入进去。那不过这个洞还好，这没有通到车室内，这个不会影响到任何的水汽或者是水道里面，这都是个人猜测而已，有没有？我们这样猜就知道，就只有这样子打开了啊。不过但是这样子的扣紧的程度感觉蛮容易掉的啦，有没有？我手一抠就掉了。那如果小朋友手贱，有没有把它拆开来？学我把它拆开来，这个就不见了。当然为了造型啊，设计嘛，可是这个设计还是有一点点不妥当。好，我们这个车子我们把它装好，我们来测试跟车、车道居中以及零百加速，这次不测油耗，还有噪音，测这四个东西。好了，我们要再次对这台 RAV4 做0-100的加速测试。这 RAV4 跟之前的几乎完全一模一样，跟我们之前测的20年的唯一的差距就是它没有做车顶架。我也帮 Toda 说一句话啦，其实没有车顶架它把它改回来，当初就是增加车顶架也是要增加配备啊，那它现在把它改回来当然就没有那个问题。点2000转起步 Go。测出来的数字11.1，就这数字就不快了，不性能了。我会这样说，你说你要性能化的设置，大概就要8秒、9秒，你过10秒、过11秒，刚刚感觉出来啊，就是因为它这个是自然进气，所以呢，它基本上在起步的那扭力，瞬间涌出的扭力也没有很明显，就是顺的，然后开始拉转速，拉到高转速换挡，高转速换挡这种概念。所以呢，我会这样觉得，这个车型呢，它带给你的感受不会是运动化的。想要比较运动化、性能化，建议还是买酷咖的180啊，或者是250的，那个开起来的感受就完全不一样。十一秒就是一个很居家足够实用的休旅车。我们来测一下这个 RAV4 的跟车系统，看前面这个 U6， 哇，这个它加速了，这个有点恐怖，看它会不会减速。哎，很棒，它有减速，然后减速嘛，因为这个中美大桥等一下就下去到红绿灯停止的状态，我们就可以去判定它这个是不是全速域。 OK， 有没有？还有在跟哦，并没有切掉，30到140或者是多少的那种全速，不是全速域的它会切掉，它现在没有切掉，它仍然在维持它的巡航中。好，停下来了，很棒。等一下看红绿灯启动的时候，它是自动跟上去，还是我要点一下油门？那这个可以肯定的是全速域的跟车系统。绿灯了，等一下我们就来看结果吧。好，他跟我讲说要踩一下油门，好，我轻点了一下油门，
哎，它跟随上去了，我的脚都没，除了刚刚轻点一下油门以外，我的 车子油门就没有再踩踏了。哇，它这个看起来要一定的距离才会跟上去。好，现在有，哎，它没有插队，我以为它要插队。我把车距调小一点好了。好，哎，调小一点，它现在加速上去了。因为正常的跟车还是在快速在高速公路使用是最好的，我们只是要测试给大家看它这样子，因为你市区道路才有可能会有这种车子插进来啊，这种那其实跟车系统的好坏就是看它插进来的反应啊，然后车子离开以后它在往前跟下一台车的这个状态。那看起来刚刚这个 RAV4 插进来它的维持的状态也是很好的。好，我们现在好，现在在红绿灯的状态之下，有没有这慢慢是时速十公里的路行，好，它就停下来了，停下来了。等一下启动车子离开以后，它的其实它的上面会显示英文字母，叫我们踩踏油门。有，它写了，然后我就依照它的指示点了一下油门，然后脚又放回来了。那么，哎，你看这个 ES 插进来了，看一下会什么样的状态。哦，那它的车片就切掉了。好，所以其实这就是半自动驾驶，还是要注意啦，主控权还是在你手上，它只是让你的就是这个长途行驶的过程中疲劳感会下降。那还是呼吁大家使用这个系统的时候是在高速公路快速道路时速60以上啊。那当然它现在都有从好一点都从0到100K就可以跟的，那这样子的内容就是让你更可靠。那我们下一个环节就去测 RAV4 的高速隔音。我们的高速的这个隔音测试呢，都是走同样的路线，就是从北投上18标往林口的方向。那我们的测试标准都会是同样严格的，把冷气关掉，同样的路段做定速巡航。现在车速已经来到100了，我来看一下数字。非常令我讶异的部分是这样子，它其实它的高速隔音的数值坐落在77、78，对我而言，我会觉得 RAV4 应该是一个比较高级的日本进口的休旅车，但这个隔音的数字是很偏管车哦，78甚至快要到79、80了，到80了就会是那种60、70万的那种 TDA 啊、Kicks 啊，或者是 Yaris 啊这种成本制造比较低的这个小车的隔音的数值。那我们又把冷气关掉了，又在今天中秋连假的期间没有什么车子的状态下，它测出来的数值只有78、79这么高的数值，这个隔音的部分会是它的弱项哦。大家在买这台车的时候就要列入到参考的内容里面。好，我们来很快的来测试这个 RAV4 的隔音。好，这个引擎的运转宁静度算是 OK 的，78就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数字。好，这在这静态没有声音的时候，数值在44左右，那这个数字是不错的哦。我们来看一下启动的话，启动55、56也是一个 OK 的数值。最后来看一下国家警报试驾的话会是多少？它的这个试驾国家警报以后的噪音数据是54，那应该是这么说，因为其实我们是先去测这个高速隔音，再回来公司测这个引擎静态跟外部施加噪音源这三个。高速的部分的噪音其实表现不好，可是呢，它在静态的部分哦，不管是没有任何发动、没有任何的声音、环境音，表现得好。再加上刚刚那个施加噪音源54、55，一般的车会碰到58到60，这表现也是很好的。所以呢，这个车子的隔音强项是在于静态上。那你如果在行驶上，也有可能是因为它的车子的风阻太大了，所以风阻大造成它的这个高速的隔音稍微差一点点，也有可能是它的防火墙的设置的隔音是好的，只是玻璃的部分是没有这么厚的。那我看其实是玻璃是没有到这么厚，感受上也有一点是这个组装的气密度比较差一点点，但这几个数据就是我们完完全全现况的实测，让你做买这台车的最好的参考。
后续也有最近这些车子的一些测试的数据，你也可以参考一下。礼拜一三五日晚上八点准时上片，礼拜二四六晚上八点直播赏车，带给你满满诚信、透明、专业、优质汽车相关内容，每天给你满满捷运，别错过咯。